欢迎各位在星期日的傍晚如约而至，这里是湖南卫视新闻当事人，我是孙璞。今日由陈乔恩和佟大为领衔主演的都市爱情喜剧《人间至味是清欢》正在湖南卫视热播。没有逆袭灰姑娘，也没有完美人设的霸道总裁，更没有主角光环和开挂的人生，有的只是大时代下小人物在遭遇人生变故和磨难后逐渐蜕变和成长的故事。陈乔恩和佟大为这部剧的男女主角，他们会在剧中碰撞出怎样的火花呢？人间至味是清欢是一部讲述职场青年丁仁坚、安清欢、翟志卫等人自我实现与追求爱情的故事，而剧组也足够良心，喝汤来真的，烤串来真的，就连火锅也是真的。对演员们来说，这算是一部舌尖上的电视剧。真的好吃，而且它里面很多那个，比如说你跟那个老板吃饭。那他的剧本上面就写说，你跟一个大老板吃饭，你怎么能够随随便便就炒个什么西红柿炒蛋？也不是说西红柿炒蛋不好啦，可能就是说导演会要求，在一个5星级的餐厅摆出来的菜，他就真的是要那个餐厅做这些东西，要符合那个情境，要符合那个情境。然后我就觉得不吃白不吃。然后我就怎么这么实在？我就把它给吃了，这样。那拍下来你觉得最好吃的一道菜或者是一顿饭是什么？好多啊，好多，因为里面有前面其实都在吃。有一次我们去吃一个火锅，然后它上面是说那个丁仁坚乱点一些东西，点了一个超大的那个象拔蚌啊，说这个什么东西我都没看过，你还敢点？剧组就真的弄象拔蚌切出来吃。然后就和牛啊什么的，我就觉得那一餐真的没吃晚餐是对的。你应该会做一个我的吃货特辑吧？恭喜你答对了。5、4、3、2。先放饭吧。先放饭。我真的很爱吃。我跟你说，我是娱乐圈唯一会吃早餐、中餐、晚餐的女明星。我又不喜欢吃水果，可是我只喜欢吃别人的，就这么嚣张。就像林静怡啊，你不要再拿它接到楼下。这个蛋糕看起来好好吃哦。秉持着不吃白不吃的原则，在拍摄该剧期间，主演陈乔恩自曝足长胖了8斤，以至于称体重时一度被吓到，甚至怀疑是秤坏了。有没有培养一点，就是让我觉得比较有意义的采访？这就是我唯一的采访。哎呦我天哪！1、2、7。提醒啊，安清欢，老板带你去东西，说什么都对，心里知道。谢谢。大伟哥，我问一下你表妹，昨天那个面跟那个鸡在哪里买的？没有啊，我们很爽。我们在走心，你他妈面跟鸡。你是真的过百了吗？真的过百啊！哇，我以为你是开玩笑。108公斤哎，53啊，53、54。是有吓自己一跳吗？我有，对我以为秤坏掉了。我说哎，怎么可能？然后我就又去拿了隔壁房间我助理的秤，一称还是一样，称了3次，3个称。灰了是吧？当下有抖了一下，后来就想说，哎，这就是为戏牺牲。对，
对，吃它的水饺跟烤肠腰、干面、对啊，臭豆腐。小心你的白衣服啊！很软。再一个。 与其吃一口再吐出来，不如放开了吃。而吃货人设的本色出演，也让陈乔恩迅速地找到了感觉，融入角色中来。严肃一点。因为它里面也是有很多，你是美食家嘛。就要吃东西，所以我吃一次再吐出来，我觉得这个太糟蹋了食物了。我就觉得就吃吧，反正你是美食家，你应该享受这一切。对，但是后来看着片花的时候，也是有一点后悔，就说哎，其实是可以少吃一点的，承受入戏太深。其实我们看到的时候觉得很好了，你是对自己要求太高了。哪有双下巴哎，超好笑的哎，这边都毕竟是吃出来的，就都吃在自己的身上了，不吃亏啊。我们的剧情非常的给力，不只是看颜而已。《人间至味是清欢》中，由陈乔恩所饰演的安清欢，在人前是强势的精英女，背后却一再被上司使唤欺压，纵有卓越才能，却无处可施。为了拿到梦寐以求的旗舰店经理一职，卧薪尝胆，不惜花3年时间从搬猪肉这样的底层做起。这种乐观而坚强的态度，不仅引发了网友的共鸣。安清欢就是真实生活中只能自立的自己。清欢不是一个职场女强人，她只是一个在职场上面非常卖命的去想要，付出一切让大家看到她的工作能力的人。她看过很多东西，然后她一点都没有改变，她永远都清楚她自己要什么，而且勇敢的、坚定的活着。我觉得这一点真的让我很感动。炸馄饨、卤鸭腿，你这个不是沙县小吃吗？对呀，你打电话说让我买平时我觉得好吃的东西，就是这些啊。丁仁坚，你是在拆我台的吗？你知道我今天要跟人家比赛啊！你看人家大厨做的是什么，你逮的是什么啊？70后撞上80后，独立精英女撞上经济适用男，一个思想前卫，一个传统刻板，两种极端性格的人碰撞在一起，想要不掐架都难。虽然每一集都在如此魔性的画风中引得观众爆笑连连，但该剧并未局限于此，而是力求在无数插曲、误会和嬉笑怒骂中，把当下大时代中的代际冲突、价值观冲突、人生成败、何为真爱等话题进行了全景式的展现。比起这种疼老婆的男人啊，我还是更欣赏成功的男人、有事业心的男人多一些。要不说你们这种小姑娘目光短浅，什么叫成功啊？一掷千金还是拿100个爱马仕包砸你的？是能够带我去浪漫的男人。浪漫简单，我也能做到啊。哎，你就算了吧。浪漫是一种成本跟效果成正比的事情，并没有一种贫穷的爱情，更没有廉价的浪漫，不懂啊？这么跟你说了吧。澳洲星空下的晚餐，一客要$800多一顿。瑞士雪山顶级的鱼子酱，一口差不多就要你半个月的薪水。在塞纳河游船上面开瓶红酒，基本上你半年就白干了。你说那叫排场，不叫浪漫。等吃完这顿饭，我好好带你浪漫一下，非把你那扭曲的价值观给颠覆过来。其实这个戏的重点不是职场女精英这个人设或这一块，其实它的戏的重点是说，在70、80、90三个这么，其实三观这么不同的人物，对不同的人物，他们的观念跟他们的沟通，所以人间至味是清欢这3个人就很有爆点，碰撞出了火花。对，就是就3个不一样的人，然后在一起就是完全是一个搞笑的画面，但是又很激励人心，然后在这里面发现，其实对方所没有的东西，你在人生中不可以放弃的东西，你在人间百味之中尝过的什么东西，最后可能你才可以清欢。就最后知道平淡是真。对，其实想要说的是这样。
人间有味是清欢，人生本就是这样，不尝遍酸甜苦辣的百味，又怎么会懂得平淡是福的真理？而这也无疑是现实生活给予陈乔恩的感悟。站住！你可能不知道，我们家是做生意的。我妈从小就教过我，什么都可以吃，就是不能吃亏。那你想怎样？我要你写借据，这是你欠我的。从王子变青蛙到命中注定我爱你，从佳期如梦到剩女的代价，在别人眼中，陈乔恩的人生就像是开了外挂一样引人羡慕。只要是她主演的电视剧，注定收视爆红。可谁又会想到，如今的收视女王，当初却是一个不起眼的主持人，甚至因为与老板理念不合，一度被雪藏半年之久，被人嘲笑是冰箱剩菜。但是我曾经其实我不是一个我是一个慢热的人，其实就是我了解我自己。但是主持人你是要很快的去跟特别来宾打开他的心房，这样，所以有一阵子其实是非常辛苦的，非常非常辛苦。就是我不知道自己快不快乐，但是我必须要去养活我自己。直到2003年年底，陈乔恩出演电视剧《千金百分百》的女主角，于是从《千金百分百》开始，陈乔恩打起了翻身仗。错了，是慢慢拍的 slow man。就包括最开始大家非常喜欢，你演《命中注定我爱你》里面，她也是个便利贴女孩，也是个职场新人。然后到了这部戏里面，她是一个职场精英。你自己也完成了一个从开始跑龙套的角色，然后到女主角之间的一个转变。你会演这样的角色的时候很有感慨吗？在某一些情绪上的时候，因为就像你说的，我没入过职场，但是其实很多职场，像有一场戏是我被情真抓到那个浴室里，他把我的头摁在浴缸，然后拿水浇我，他觉得你凭什么？你以为靠着你这样子，你就可以上来抢我的 case 了吗？或者是你不要以为你靠着翟志威你就能上位了。那个时候会戳中，会觉得好心酸，会觉得有一些要那种情绪的时候，你就会想到其实也是会很辛苦，可能以前拍戏很冷啊，怎么样啊，然后可是也会受到一些不公平的待遇吗？以前会啊，我会觉得会很泄气，我会说，哎呀。老天应该不会太亏待我吧？怎么办呢？那要不也就这样啦。那没关系，我觉得只要我肯努力，我不认为我做的不好。跟我来，我知道哪里可以躲过他们。我不需要。那些没能打垮你的，必将使你变得更强大。出道16年，陈乔恩参演30部电视剧、12部电影，凭着不服输、不怕苦的精神，演技也逐渐获得认可，荣膺偶像剧女王的称号。2015年，凭借年代剧《锦绣园华丽冒险》，一举斩获华鼎奖中国近代电视剧最佳女演员奖。而那些曾经从底层一步一步向上爬的苦日子，也慢慢变成了他人生道路上难得的财富。因为我觉得，如果一个演员，你什么苦都没有吃过，你什么经历都没有经历过的话，其实你很难去诠释一个比较深沉的角色他的全方面。因为一个人他是有七情六欲，有酸甜苦辣的，他不可能永远都在甜蜜谈恋爱。所以很多时候，我觉得演戏这些年的经历，其实是帮助我
去塑造一个角色。吃过苦的人更容易很宽容，会忍气吞声。不是说哇我盯着不出来，而是你会觉得其实也没怎么苦过了嘛。最苦的时候，我都觉得也不会比现在那么差，就是因为你苦过，你心里才会有宽容心，去知道说不要把这样的话说出口，不要去对人家做这样的事，因为我以前被这样对待过，我不希望别人有跟我一样的这样子的感觉。可是当别人那样对待你的时候，你是怎么面对的呢？现在很少了啦。当然。人生不如意10之8九，但依然需要笑着面对。那么，对于身为演员的陈乔恩来说，面对生活中那些糟心的时刻，又是如何处理的呢？我会演完一场戏，想说是我陈乔恩的灵魂跟这个角色某一部分有连接到，然后我就会觉得哇，好嗨哦！你就回去很有成就感，又很神奇。对，会很有成就感。你直到现在都还会这样？还会。在那一刻的时候，你真的是把自己所有的情绪都释放掉。你在现实中你不会有这种情绪，你不会把这些话讲出来，你不会让人家看到你这么脆弱的一面的时候。可是你在戏里面，你会给这个角色更深层的东西，他反而会更打动观众。因为我相信每个人都很擅长的去掩饰自己，去把自己躲起来，这样。所以演戏对我来说，我觉得是很大的一个释放的捷径。经历过收视爆红的光荣时刻，也遭遇过被雪藏的困境。如今的陈乔恩早已褪去了初入娱乐圈时的青涩，历经时光的沉淀，反而活得愈发通透，愈发单纯。懂得取舍的人，在尝尽人间百味后，逐渐长悟出平淡是真的道理。你自己觉得你比较现在的这个状态更接近于小女人还是大女人？疯女人，一笑就是小女人。我觉得有时候人会说你越活越回去，不是说你越不懂事啊，而是当你可能经历的比较多之后，你反而心态会越来越单纯。通透了，对，通透了，因为就是你知道了，你现在已经长大了。以前你是小女孩的时候，你可能不理解一些东西，但是当你可能经历了，你长大了，你回头看的时候，你会觉得哇，原来长大就是活得单纯。你自己心里面其实想的东西很简单，那你就过一些简单的生活。就不要一切都是计划好的，有些东西美好是存在于意外当中的。对，你得舍掉一堆东西，你就觉得哎，好吧，那可能这个扇门关起来了，我开了一扇窗，我还是有一些更好的风景，或者是你意想不到的风景吧。好吧，我们祝你得偿所愿。就明年休假。有艳遇。对，有艳遇。先放饭吧。先放饭。舌尖上的剧组，人间至味，欢乐多。也要符合那个情境，然后我就觉得不吃白不吃。独立精英女撞上经济适用男，职场生存法则大考验。真的穿了很多格子衬衫，因为这个码农的标配就是格子衬衫。你在人间百味之中尝过的什么东西，最后可能你才可以清欢。解密人间至味是清欢，新闻当事人正在播出。如果说安清欢的人物命运诠释出了在职场勤奋努力便会有所收获的价值观，那对于丁仁坚来说，则是塞翁失马焉知非福的大彻大悟。麻烦您先生，您要什么？先生，您想好了吗？如果您不能尽快点餐的话，让后面想好的顾客先来好吗？没有，想好了。我要一个3号套餐的汉堡，要一个6号套餐的炸鸡，还要一个儿童套餐的饮料。所以先生，您都是单点对吗？您点的是一份鸡腿汉堡，一份4块炸鸡，一杯儿童牛奶是吗？理解能力非常强，汉堡要微辣的，
炸鸡要3块鸡胸肉，1块鸡腿肉，不要焦，不要糊，牛奶要满杯的。这是我的抵用券。爱吹牛、好面子、不思进取且极其抠门。70后程序员丁仁坚身上几乎集全了都市女星最讨厌的小毛病。人到中年，职场遭遇瓶颈，高压生活将他逼成了一枚货真价实的铁公鸡，吃个快餐都磨磨蹭蹭、优柔寡断。如此反玛丽苏的人设，不禁让观众质疑自己是否遇到了一个假的偶像剧男主角。收费非常的合理，一个人只要1000块福利。什么玩意儿啊？啊，就随便讲那么2句就要给他1000块福利，1000块福利，那得是25块钱人民币呢。不给，坚决不给。不给不合适吧？大家都给了。我困了，我睡觉不行啊。快装睡。听见咱们讲话啦，就给点钱怎么啦？你怎么那么不会过日子啊？省点钱吃大餐不好吗？快，睡觉。对他混得不好，因为他比较容易知足，他特别不愿意去改变，他不愿意变化，但是他里边抠门的部分确实是有些时候对，有时候太抠了。但是如果你从这个丁仁坚的这个角度去想他的这个抠门为什么，那就还可以理解。这就是我的新家，你到处看看吧，一应俱全，全部都是高档货。离婚、失业、友情、亲情双重背叛，面对跌至谷底的窘境，丁仁坚即使失意却不潦倒，即便失败也绝不低头。也正是这种厚脸皮加上脂肪心的乐观品质，帮助他逐渐走出人生困境，更打动了同样失意的女主角安清欢。不管是带她在天台听小朋友唱歌，还是为她修水管、修电器，或者是为照顾发烧昏迷的她亲自下厨煮酸辣汤，这些普通却极其用心的小事，都流露出最为真实的爱情。他们俩在一起的一开始的相识还是这个，就是那种火星撞地球的那种一种状态，一种就不是冤家不聚头的那样的一种状态。他俩真正就是产生感情，还是因为这个丁仁坚在生活上也遭遇了变故，他跟他的这个太太分开了，然后才发现这个潜移默化当中，这个安清欢已经走进了他的心里。我觉得吧，唱歌的时候，如果心里想着一个人，这样去唱肯定能唱好。那你刚才唱歌的时候心里想谁了？我干嘛告诉你啊？对于佟大为来说，演绎这种都市小男人根本不在话下。早在2006年，由于接连出演了青春3部曲，与青春有关的日子、奋斗和我们无处安放的青春，他作为青春偶像剧专业户的形象早已深入人心。即便有着如此丰富的经验，但这次却是佟大为首次饰演程序员。为了还原一个真实的码农形象，他私底下又做了哪些准备呢？我觉得真的要找一些这个就是扮演的职业的人去聊，知道他们的生活状态是什么样的。你每拍一个这样的戏，都会去找这个职业的人聊吗？都要去找他们聊，要不然就包括我在这个戏里头，真的穿了很多格子衬衫，因为这个码农的标配就是格子衬衫，对。这是你经过自己调查过的？对，也是，确实是去就找了这类的人去看他们的生活状态。然后你了解到的码农是一个什么样的群体？码农和普通人区别其实是码农的这个思维方式比较特别。对，有一个段子是这么说的：这个一个妻子给她做码农的老公发了个微信，说你那个下班回来买1斤包子，然后那个看见卖西瓜的买一个，然后这个
下班了以后，这码农就拿了一个包子回家，然后说那个你怎么就买一个包子啊？他太太问他，说你不说看见卖西瓜的买一个吗？就是他们是必须得按照那个顺序，不是这可能确实是按照程序来做，按照程序。那话里头说的是看见卖包子的买一斤包子，然后看见卖西瓜的买一个。就这话吧，如果要是不是码农的话，别人的话会很快听明白到底。听明白就是买一斤包子，然后看见卖西瓜再看见卖西瓜再买个西瓜，是这个意思。结果码农他就按那个他的那个思维方式是，哦，是看见卖西瓜的我买一个包子。苦难是人生的一种财富，人生的成功不在于拿到一手好牌，而是怎样把一手烂牌打好。丁仁坚在困境中逐渐蜕变，而现实生活中，佟大为也是在逆境中不断成长。1979年，佟大为出生于辽宁抚顺。6岁的时候，爸爸因为工伤昏迷了将近3年时间，妈妈需要一边上班一边照顾爸爸。佟大为很早就锻炼出坚强独立的个性，尽力为家里分担家务。我很早就开始帮妈妈干一些力所能及的活儿啊，就是可能妈妈没有要求我做这个事情，但是我会抢着努力，就自己可能做这事儿还稍微有一些费劲。我好像第一次弄煤气罐，我们家原来住6楼，就挺不方便。那煤气罐搬下去的时候还好，因为它空的嘛。我就搬停歇还好，然后等那个煤气罐灌回来之后，那个是实的时候，就觉得很吃力了，也根本就搬不上去。就上小学的那个时候。如果说人生是一道盛宴，那苦味绝对多于甜味。人生漫长，转折颇多，祸福相依，焉知非福？人间至味，其实就是在尝尽苦头之后，依然愿意相信未来充满着美好和欢愉。不管今天面对就发生了什么事情，我们总要迎接明天，总会有明天。就如果今天过不去的话，过不下去的话，那可能就没有明天了。所以我觉得，这是我们这部戏的一个。我特别想让观众看到的东西。我觉得就是还是要让观众有希望，看到希望。丁仁坚，幸会。你说我是一个错误，那我现在告诉你，我才犯了更大的错误。爱情让人红心。